大家好，我是赖美云、赖小七，我来自深圳，马上要到五一小长假了。如果你要来深圳的话，非常推荐你去吃深圳的广式早茶。对，因为广式早茶的话，我非常喜欢吃里面的牛仔骨，然后还有是流沙包、奶黄包，还有皮蛋瘦肉粥都非常的好吃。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糕点，还有叉烧包、烧麦什么的，都希望你们可以点一下。那么来到深圳的话，我还希望的话，你们可以去吃我也很喜欢吃的椰子鸡。那个椰子鸡的话，在北方的朋友可能会吃的比较少一点，但是在南方的话一定要吃椰子鸡，因为椰子鸡是。 用椰子水当火锅的那个底料，然后去煮椰子，然后那个椰子鸡中我最喜欢最喜欢吃的就是最喜欢吃的就是圈圈肉，就是那个鸡腿肉，然后它是一小坨，然后非常滑，非常嫩，非常香。然后它的蘸蘸汁呢就是呃那个酱油，然后再加上那个沙姜，然后还有一点点一点点那个那个叫什么那个一个像小橘子一样的东西去挤在里面，然后再加上椰子鸡会非常好吃。那同时我还要再推荐一辆一样料理。 是潮汕的牛肉火锅，潮汕的牛肉火锅的牛肉也非常的好吃，非常的好吃，非常的好吃。来广东这边一定要吃潮汕的牛肉火锅，因为它牛肉火锅会有很多种吃法，然后它的牛肉丸也非常的劲道，然后它里面那个果条也是非常的好吃。呃，虽然我的形容词只有好吃，但是也希望大家能够去吃一下我们南方广东这边的美食。嗯，五一快乐！